同样的问题我还是要问到你哈，就是如果孩子一旦缺铁了以后，除了吃我们所谓的这些药之外哈，然后我们在食疗上在吃的上面也是可以补的吧？而且我觉得这个太重要了，因为好像母乳喂养，那个铁只管到6个月，对，之后完全靠宝宝自己去吸收，自己去获取这个。其实也不是说母乳里含铁只到6个月了，是6个月孩子开始添加辅食了。大部分医生都会建议我们添加高铁的东西，然后这会儿也是给孩子增强免疫力是一块儿，是吧，老师？不完全是这样。你前面那部分是概念是错误的，不是母乳中的铁能坚持6个月，是出生之前它就储存了6个月的铁，那是它的嫁妆。对，是，这是它本身自带的。体内吧，它自带了6个月，差不多足月儿差不多带了6个月的铁。对。那么这6个月母乳中含铁量很低的，包括你母乳也好，配方奶也好，它都含铁量很低，所以它呢。这6个月之前它基本上是够用，过了6个月之后如果你不及时补充，那它的老本用没了，所以它就开始逐渐出现贫血的症状了。是这样子的。其实老师，有的孩子我觉得他也不是从6个月开始缺铁的，他可能就是在母体里本身母体就缺铁。是的，你说的是对的。对哪些孩子呢？不足月的孩子生出来以后啊，就是比如说那些早产儿，他生出来就很小的那种小样儿，还有一些双胎呀，反正是母亲本身就贫血的，那么这个他天生的这种铁储就不足。小孩子呢，他除了这个先天的铁储是一部分之外，那么生后他还有好消耗铁的多的这个疾病本身。慢性的腹泻，其他的铁吸收也障碍，另外一个感染本身也消耗大量的铁呀。对。然后还有呢，就是有一些孩子他本身哈就免疫力特别差，完总有病总有病。再一个就是长得特别快的。他长得快，他当然需要量就来，他消耗的多。对对对。这样的话呢，也会出现早早就出现。